没有看错，船只在海上移动，而后头居然拖着一整块的棚架。原来这是嘉义沿海地区的蚵农利用今天白天急着要把外海的蚵棚拖进内海。虽然嘉义沿海地区中午之前的风浪不像东部掀起4-5公尺高的巨浪。不过，浪高也已经突破2米，而根据中央气象署的预告，入夜之后还可能出现3米高的大浪。因此，蚵农其实早在几天前已经成熟的部分已经先行采收。如今这一些蚵苗，为了防止它被台风吹散，只好赶紧动用竹筏将它拖回靠近内海的地方。另外，嘉义山区的阿里山已经在今天上午紧急休园，因此山脚下中埔的一间露营区也急忙做防台准备。来听看看业者说法。它其实底部也比较轻啊，然后我们就是有做一些绳索做固定，还是不会造成说我们有器材上的损坏这样子。可以看得到头重脚轻的烤肉架已经先行集中，稍后还要用铁链捆绑。另外，园区内包括这些阳伞或者是户外桌椅，也要赶在天黑之前一一收起。虽然台风的路径跟嘉义地区刚好是对角线，但就怕被红台位波及到的山区以及海边，嘉义地区的防台工作仍然得持续进行。整个游泳池里面泡满了好几张白色椅子，不止椅子要泡水，这里的游乐设施也全部用防水布包紧紧，再用绳子牢牢固定。宜兰同万节园区已经休园1天，为了迎战台风带来的强风豪雨，园方紧急展开防台总动员。一般放在外面的椅子很容易被强风吹飞，造成危险。工作人员灵机一动，把椅子放在水中，另类防台。这样一来，椅子就不会被吹走。依照目前中央气象署的一个预报资料，明天还是会有在台风影响的这个状态，所以明天同安节还是会维持休园的状态。我们持续的把设施设备把它顾好啊。当然，后天的部分我们会看明天的状况再来做决定。至于明天宜兰是否会继续放台风假，县府表示，最晚在今天晚上8点前就会正式对外公布。目前现在记者所在位置呢是花莲的丰滨海边呢，可以看到我后方的海啊，这个长浪是不断的在往岸上来拍打。那因为现在虽然巴威台风还没直接进来，但是现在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海况明显比这个上半天还要严峻许多。现在透过镜头可以看到这个大浪一波波不断的拍打上岸这浪花飞溅的力道非常的强明显感受到这个台风是距离台湾本岛越来越接近了。那我们刚才也看到这个气象署的最新观测资料，花莲沿海的浪高已经来到了3公尺，也就是意味着我们现在看到这些浪高度大约已经达到了1层楼高是非常危险的。那除了这个明显的浪潮冲击之外风势也逐渐增强当中。我们从我们体感的感受上半天到下半天明显这个风强的非常的多所以也显见巴威台风距离花莲还有这个整个北部东北部是越来越接近了。就还没有明显的雨势，但是已经出现了海水倒灌。这里是在台东的森林公园，因为临近太平洋，由于沿海持续掀起长浪，导致这海水是一路倒灌到了森林公园里的绿地，也造成了绿水桥附近的步道以及公用厕所淹水。刚好现在台风过境然后那个风浪非常的大。然后造成海水倒灌，所以积水。那我们就是紧急先把两边的通道都把它先暂时封闭。台东县府也表示，确实在台风下雨之后，这里常常都会出现积淹水，因为绿水桥是整座森林公园里地势最低的地方。但这一次比较罕见，明明还没下雨，但因为海水倒灌已经出现积水，无法宣泄，也因此呢封闭了绿水桥的进出口。但也要提醒民众，受到了巴威台风外围环流影响，像是在台东沿海都有长浪，尤其在都兰这里可以看到天气已经转阴天了，海浪是拍打到岸际上，都有出现长浪的情形。尤其在台东、绿岛、兰屿一带，应该民众都有收到这国家级警报，是气象署发布的长浪告警，有可能都已经出现了有5到6米到7米的长浪，也提醒民众要注意安全。
3、4位员警拿着防水挡板，跟其他民众一起在地下车道这边帮忙测试装设这个防水闸门。大家7手8脚边装边研究这个防水闸门到底要怎么装设，确保它防水没有问题。这可不是员警的为民服务，而是这个地下车道就是彰化县警察局的地下车道出口。是防水闸门的设置。先乱就对了。先撞一个。由于巴威台风逐渐逼近，那么中部地区也将在晚间入夜之后开始会出现风雨。那么彰化县警局呢，这个停车场底下有上百台警车，还有侦防车，担心这个雨势太大，如果淹水的话，底下的侦防车、警用车都会变泡水车了。因此呢，采购了这个防水闸门，并且也趁着天气还不错的时候，赶紧先安装测试。不过他们还是真的希望呢，这个闸门只是备而不用，希望雨势还有风势呢都不要太过夸张。好，越接近中午，这风浪状况是越来越明显了。这条路段呢变成雾茫茫的。这里是台东台九线南回公路，而其实台东县府呢也在今天宣布了，兰屿绿岛就是受到巴威台风外围环流影响，今天10号已经达到停班课标准，因此从下午1点起停止上班上课。目前也要提醒一下民众，因为呢在台九线多良跟南新路段，其实从昨天下午2点就已经开始实施北上外车道的交通管制，就是因为这海浪侵袭已经达到消波块上越过防波堤，甚至路面有部分积水了。离岛部分，绿岛从9号开始已经出现长浪，在今天10号浪高约6公尺，在兰屿的部分更是达到7.3米，因为呢还有达到风力已经是10级了，所以再提醒一下民众，台东兰屿绿岛乡受到了外围环流影响，从下午1点起停止上班上课。大包小包提在手上，脚步一刻也不敢放慢。澎湖机场一大早就涌现候补人潮，许多游客担心台风来会受困在岛上，纷纷提早到机场碰运气。3位。一听到候补上，候补乘客拉着小孩赶紧冲到柜台。他为了要回高雄，清晨4点半就跑来机场卡位。原本是预期是明天，但是就是台风的影响，所以明天都停航。对啊，我们今天早上10点半就来机场排，先去报到。对啊，所以我们比较赶一点。那因为台风的关系，所以就把下午5点多的班机改到早上的9点50分。澎湖机场在10号下午3点过后，往返各地的航线一口气就取消了28班。但是我们从早上7点开场到下午3点，能提供30个航班数来飞航台湾本岛的航线。提供2347个座位数。机场现场部分没有订到票的民众紧盯看板，等待候补，要赶在下午3点前搭上飞机。而到金门，不止小三通10号全面停航，11号国内线航班全天取消，10号也有多个航班停飞。预估受影响旅客高达6500人，乘客同样提心吊胆。这样有没有影响到你们的行程？影响到了，非常影响。本来是晚2-3天，会不会担心没有票？不会啊，如果没有的话，你可以买特餐啊。有人行程被耽误，但也有要前往厦门的旅客老神在。虽然航空公司加开班机疏散游客，但后续航班还是会视天候状况进行滚动式调整。外岛旅客出发前一定要盯紧最新航班资讯。DB 新闻综合报道。而淡江大桥碰上首个台风，但是一早有不少民众上桥来打卡拍照，但交通部也规划，如果说平均风速达到10级，全面封桥。桥上风越来越大，民众拿伞挡在前方，但还是要趁巴威台风还没增强前上桥打卡拍照。真的很漂亮，对，很壮观。然后刚好又在台风天，也很特别。但是风再大一点，可能还是要注意。假日啊，台风日应该比较少人吧？对啊，很漂亮。这回淡江大桥通车后碰上第一个台风，尽管迎风面的桥梁可以抵抗17级的强风，但交通部已经规划，只要平均风速达到8级，就会关闭人行道、自行车、机车道，快车道的速限也将从80公里调降到40公里。因为淡江大桥的风势状况也逐渐的增强，因此不少上桥的民众都赶紧的下桥，保护自己的人身安全。而未来交通部也规划，只要平均风速达到10级，就会封闭整座大桥。淡江大桥
不管公路局怎么说，在平面跟桥上是不一样的，在河口又不一样的。浪潮又大，提早能够封就封。封桥的话，会不会对你们来说有点不方便？还好啦，因为之前就没有啊，就没有淡江大桥啊，就走关渡大桥啊。若风太强，往返淡水将走替代道路关渡大桥，不过就怕越晚风雨越强。双北一整天 U-Bike 都停止营运，无法租车，新北共享机车也停止服务1天。原则上它就是一个风险，那如果骑的话，风太大怎么样？跌倒了不好啦。而在北市东湖停车场，9号晚间开始就大排长龙，车主们全都是要在台风来临前，先将爱车停进高处的停车场。毕竟8位台风结构扎实，就怕晚了一步，让爱车可能有泡在水中的风险。TVBS 新闻李建伟、叶娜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